大家好，我是游叔老 K， 因为快过年了，比较忙，更新时间不固定，希望大家谅解。咱们今天继续来看《星唐传》第27回，大唐开国。看书不要忘了点赞、评论和关注，谢谢。话说杨林自刎身亡，隋朝兵将见主帅已死，一哄而散。秦琼命人将杨林的尸首抬走，各路反王的人马拥进紫锦山口，西魏人马回营，秦琼命人厚葬杨林。他对罗成说，杨林临死前说与文化及和萧皇后通奸有染，今夜必定刺杀杨广，带着玉玺从南门的唐关逃走。罗成说，咱哥俩往扬州南门外走一遭。秦琼说，除掉与文化及，又得玉玺，那就好了。天黑下来，二人带兵刃直奔扬州南门，秦琼和罗成打马直奔扬州南门地堂关，哪知道后面跟下来两个人，原来窦建德和苏烈见秦琼二人出营，心中起疑，也跟下来了。再说杨广从地道回到江都宫，听着外面的战报，知道大势已去，大叫一声，神志昏迷。萧后和几个宫妃在旁边吓得浑身乱颤，萧后命人将宇文化及召进宫来。宇文化及命几个党羽用一条带子绕在杨广的脖子上，两头一使劲，就把杨广勒死了。萧后取出一个黄缎子包袱，跪在宇文化及面前，现将国宝玉玺献上，请万岁收下。宇文化及封他为贵妃，二人商议回长安之事。这时宇文成都进来，见杨广已死，跪地痛哭。宇文化及说，他是罪有应得，不久我登龙位，你就是东宫太子。宇文成都不听，拂袖而去。宇文化及刺杀杨广，宇文成都与父亲闹翻。宇文化及见儿子不肯保驾，只得点了100多个亲兵与萧后分成两城，大叫趁黑夜逃出的唐关。他们刚刚出了城门，就遇上秦琼和罗成。罗成纵马上前，大喝一声，什么人敢夜走的唐关？亲兵和抬轿的吓得撂下轿子就跑。罗成来到轿前，一拧枪向前面的轿里扎去，只听里面一声惨叫。秦琼赶来，下马掀开轿帘一看，宇文化及已死。秦琼看到宇文化及的尸首旁边有一个黄缎的包袱，知道里面一定是玉玺。他提起包袱招呼罗成，玉玺到手，咱们快快回去吧。秦琼和罗成上马走了，后面的窦建德和苏烈看得清清楚楚。他们挑开后一乘轿的轿帘，见里面是萧皇后，艳如桃李，妖媚异常，窦建德就把她掳走了。秦琼和罗成回到营中，请来徐茂公、魏征、罗春和程咬金，把在地堂观刺死宇文化及和夺来玉玺的事一一说了。秦琼取出玉玺，果然是镶金的和氏璧。秦琼又说，杨林临死前曾说李密是酒色之徒，应把玉玺献与唐王李渊。徐茂公、魏征等人都不拿主意，唯独程咬金说献给李密。天亮后，李密生做保障，秦琼献上玉玺，李密心中大喜，说我要开拓基业，创立新朝。接着传旨，瓦岗军即刻拔营出紫锦山口。西魏大队人马出了紫锦山口，这时只听炮响连天，金鼓齐鸣，宇文成都率领几千随兵扑了上来。秦琼忙命大队转向北面走，西魏兵刚向北转，无数兵将铺天盖地而来，为首的是李元霸。西魏大军被随唐兵马给堵住了，三路军马相遇，宇文成都高声叫战。李世民命李元霸迎战宇文成都，刘金堂朝李元霸头顶拍下来，李元霸双锤相迎，躲开躺肩躺翅，右手锤打掉了宇文成都的躺。二马冲锋过凳，李元霸高叫一声，双锤一起往下落，宇文成都血洒疆场，人死马塌架。随兵见主将已死，各自逃命去了。李世民调集许多弓箭手，在紫锦山口摆下叠箭岗，将各路反王困在山内。
李世民命人喊话，哪家反王得了玉玺，只要献出来即刻退兵。山内各路反王都猜测玉玺在何人之手，窦建德就把西魏得玉玺的事张扬出去了。众反王闻听，都到西魏营中请李密献出玉玺解围。李密与秦琼等人商议，谁也没有退兵良策。秦琼说，唐军并不亮队开仗，只是用叠箭岗死死堵住山口，纵有天大的本事也无法出去。大家散后，李密心中烦闷。这时窦建德派人前来送信，说请李密过营赴宴。李密当即应允，今夜一定前去。窦建德请李密过营赴宴，入夜李密准时赴约，窦建德换宵后出来陪酒。在李密酒醉色迷之时，窦建德说要用宵后换玉玺，李密答应下来。当晚李密就把萧后带回西魏营中，又命程咬金将玉玺送给窦建德。程咬金回来将此事告诉罗成，罗成大怒。罗成找到秦琼、魏征、徐茂公，说了李密玉玺换萧后的事。众人一起请李密升帐，问他为何要用传国之宝换来个亡国之父。李密说，唐军索要玉玺，众反王逼献玉玺，这玉玺不是福乃是祸。他问，留下玉玺你们能冲出叠箭岗吗？众人无话。李密一甩袖退了帐。各路反王得知玉玺已落在窦建德手中，都来找窦建德。窦建德说，我准能叫李世民撤兵不就完了吗？他命人备马出山找他的外甥李世民。窦建德带着亲兵来到唐军营前，只见一员将官大声喝道，窦建德，我家秦王千岁有令，命你抱门而进。窦建德吃了一惊。窦建德进了营，等着李世民迎接他这个舅舅。可是李世民稳坐宝帐，洋洋不睬。窦建德叫道，李世民，我是你的亲娘舅。话音未落，李世民拍案大怒，抬，大胆的窦建德，见了本王竟敢不跪，拉下去打。李元霸推倒窦建德就打。窦建德大叫，你敢打舅舅？窦建德骂不绝口。李世民大喝一声，来人把窦建德绑出去，开刀问斩。八名刽子手将窦建德上绑推出了营门。李世民要杀窦建德，亲兵连忙跑回山中见苏烈，说元帅，你快去拿玉玺献给李世民吧，晚了窦王爷的头就保不住了。苏烈和刘黑他商议后，连忙带着玉玺催马来到唐军营前，却不见窦建德。李世民验明玉玺，命苏烈到营门前等候。苏烈出帐后，李世民命人从后帐将窦建德放了。窦建德一进大帐，李世民连忙下位说，舅舅请上座，受孩儿大礼参拜。李世民款待窦建德，答应撤兵。窦建德出营见了苏烈，才知道玉玺已归唐营，只好回山。李世民命李元霸带上玉玺，领五万人马先走，回太原去见李渊。窦建德告诉众反王，李世民立刻撤兵。不料第二天唐军未撤，窦建德命人去问李世民，亲兵回来说李世民要各路反王向大唐帝降书降表。李密闻听勃然大怒，他把文武官员召到宝帐，问道，我西魏乃堂堂大国，能屈膝降唐吗？秦琼等人回答，我等无法退敌，请万岁自责吧。各路反王都来问李密有何退敌之策，李密说，我也没有办法，只好写降书了。众反王只得写降书，二十国降书写齐交与唐军。李世民请姐夫柴绍将降书送回太原，他唯恐撤兵之后自己抵挡不了各路反王的几十万人马，就写了一封书信专送西魏国。秦琼接过书信一看，原来是李元霸要与罗成一战，报东岭关一枪之仇。秦琼对罗成说，明日开战，等你战败李元霸，我们各路反王一起掩杀。第二天秦琼邀众反王出了山口，亮队开战。可是对面没有一点动静，土岗上旌旗林立却空无一人。原来这是李世民的缓兵之计，
昨天就撤军走了。李世民巧施缓兵计，趁夜撤军。秦琼和魏征、徐茂公商议起兵追赶，众反王见兵已去，都无心再战，各回本国去了。西魏人马追了几天，也没有追上李世民。这天，有两个瓦岗山的弟兄前来报告，说金庸城出了大事。报信人说，黑风岗寨主聂世雄见瓦岗山空虚，趁机进攻，用飞刀杀死了老王爷裴仁基，金庸城快要被攻下来了。裴元庆一听，大叫一声，滚鞍落马。众将闻听老家被袭，都要回瓦岗山。李密却说，宁可瓦岗山不要，也要追上李世民夺回玉玺。众人闻听，心中生气。消息在队伍里传开，兵士们都乱了，他们叫喊着，走啊，回去救瓦岗山，救家眷去啊。李密无奈，只得传旨全军返回瓦岗山。西魏大军昼夜兼程赶回瓦岗山，聂世雄正率军攻山，裴元庆大叫一声，飞马冲向前去。聂世雄一见来将士裴元庆，大吃一惊。聂世雄先发制人，猛喊一声看刀，甩过来两口飞刀。裴元庆躲闪不及，头一刀正中在眉头之上，第二刀刺进了咽喉，裴元庆当即落马身亡。瓦岗众兄弟一见，大惊失色，想不到一员名将竟死在无名小寇之手。兵士们赶紧上去把尸首抢回，圈回了战马。程咬金一见，悲愤烧心，他高举大斧，催马直取聂世雄。聂世雄闪过一斧，举刀猛力向程咬金砍来。程咬金心中一急，横掰战马，战马未经过排练，结果马倒人翻，把大斧也扔了。程咬金一落马不要紧，聂世雄用力过猛，一刀砍空，刀下去反而砍在自己的马头上，马失前蹄，人也滚下来了。程咬金一滚身，把大斧捡起来，没容聂世雄起身，一斧就劈了下去。程咬金砍死聂世雄，瓦岗军掩杀过来，大获全胜。瓦岗山解了围，山上的军民家眷都兴高采烈地迎下山来。西魏大军消灭聂世雄，进了金庸城，首先将裴仁基、裴元庆父子办理丧事。李密主祭之后，由裴元龙、裴元虎护送，把灵柩送往老家龙虎庄。李密传旨歇兵半月。这天，翟让来看望秦琼，问起南伐武官和扬州会的事。他听到李密用玉玺换萧后，不由得心中火起。翟让性情刚烈，到西魏王寝宫来找李密。李密见他怒眼圆睁，手按剑柄，忙问何事。翟让冷笑一声说，李密啊李密，我听说你用玉玺换了亡国之父。李密见他发怒，就说，我为此事寝食不安，正想下罪己诏让出王位，请大家另选有德之人。说着几乎掉下泪来。翟让一听心软了，李密请翟让坐下，从墙上取下一张弓，说，传说此弓乃西楚霸王所用，我想赠与将军，不知将军可拉得此弓？翟让接弓在手，弓开如满月。突然从背后闪出一人，手持钢刀向翟让劈来，鲜血迸溅，尸体倒地。劈死翟让的是李密的死党蔡健。李密见翟让已死，命蔡健退下。他把翟让的宝剑拉出，高喊来人。内侍进来一看，吓得面如土色。李密传旨请秦琼等人来见。秦琼、魏征、徐茂公等进来，见翟让手握宝剑身死，十分惊愕。李密说，翟让行刺魏成，被魏氏杀死，他假装仁义，命将翟让以功臣之礼安葬。翟让死后，瓦岗山众人离心离德。这天，有人到帅府禀报，秦元帅，你的姑母压着一口灵柩来到北山口。秦琼大吃一惊，连忙出去迎接。原来是北平王罗毅被窦建德和元帅苏烈杀害，秦老夫人压着灵柩投奔瓦岗山来了。罗成听父亲被苏烈一箭射死，放声痛哭，誓报此仇。秦琼迎接姑父的灵柩进城办理丧事。
罗春枯拜傅灵，认了母亲秦氏夫人。秦氏夫人要扶柩回乡安葬，罗春愿意侍奉母亲同往。几天后，母子同回山东去了。李元霸和李世民领兵先后回到太原，见了李渊，将玉玺和降书降表献上。李渊大喜，请来袁天罡、裘然公、李靖等人上殿看传国之宝。李渊大宴群臣，并请教五位高士。袁天罡说，大隋已亡，请万岁固守河东，兵发长安，我们愿去游说各州官吏、各路反王福保大唐。李渊送走五位高士，就和李世民、柴绍商议起兵。他命李建成和李元吉镇守太原，凤阳公主把守娘子关，一切就绪，起兵十万进攻潼关。河东全境都换了大唐旗号，唯有霍州城不换。霍州守将宋老生善使大刀，受过名人真传。唐军兵临城下，宋老生亮队迎敌。宋老生单要李元霸出战，李世民劝道，隋朝土崩瓦解，天下人心归唐，我劝老将军献出霍州，归顺大唐。宋老生不听，连声叫骂。李元霸撒马出阵，宋老生抡起大刀，使一招力劈华山。李元霸左手锤往上一迎，正挡在刀口上，直震的宋老生两膀发麻，浑身颤抖。李元霸右手锤照宋老生额角打来，宋老生忙一低头，头上的三叉盔顶被扫下去了。他大叫一声，败下阵去。唐军大喊着掩杀过来，宋老生败进城去，还没来得及关上城门，唐军就冲进来了。隋军死的死，降的降，宋老生带着败兵逃出南门，唐军占领霍州城，宋老生兵退潼关。守将魏文生将宋老将军迎进关内，二人商议退敌之策。宋老生想起他的老师老将军于巨罗，别看他九十来岁了，定能杀退唐兵。宋老生辞别魏文生，到长安去见代王杨佑。这代王乃是杨广的孙子，现在长安掌管一切。宋老生进了长安，见了代王杨佑，说起请于巨罗老将军之事。代王命人写了一封聘书，备了四样厚礼，叫宋老生到下邦县孟家村请于老将军二次出山。这于巨罗老将军乃是兴隋九老之一，因对杨广不满，退居临夏多年。宋老生来到孟家村于府，拜见老师，献上礼物，又将代王聘书取出呈上。于巨罗听说李渊兴兵攻破霍州，说如今隋朝军昏臣暗，李渊灭隋乃应天顺人之事。宋老生想了想，说老师，你的爱徒宇文成都可是被李元霸打死的。于巨罗一听，又惊又痛，忙问情由。当他听说宇文成都真死于李元霸的锤下时，不由得大叫一声，背过气去。宋老生等连忙向前呼唤抢救。于老将军慢慢苏醒过来，大放悲声。宋老生说，老师，您要给师哥成都报仇啊。于巨罗止住悲声，吩咐赶快翘马，我找李元霸给徒儿报仇去，别的事不管。宋老生把于巨罗接到潼关，偏将司徒简出来迎接。于巨罗问，你的主帅魏文生呢？司徒简说，魏文生卧病在床，不能出来迎接了。原来魏文生惧怕唐军，不敢迎战，就向长安杨佑递奏折，请求由宋老生带他守关，他就装起病来。于巨罗请司徒简带他来看魏文生，果然卧床不起。魏文生装病，把帅印交给了宋老生。第三天，宋老生下令与唐军交战，两军对阵，于巨罗一马当先，点名要李元霸出战。李渊认得于巨罗，他打马向前，叫了声老将军。杨广无道，隋朝已亡，老将军早已退居临夏，难道还想扶隋再起吗？于巨罗说，国事我早已不问，快快叫小畜生李元霸出来受死。李渊见他是为李元霸而来，就退回阵去，命李元霸出战。
李元霸撒马过来，于巨罗拖刀迎上前去，一老一少交战起来。老将军真是厉害，任凭李元霸左一锤右一锤，一锤也碰不上那口大刀。又战了三四个回合，于巨罗拨转马头向西南跑下去了。李元霸拍马就追，李渊看见恐怕李元霸上当，忙命李世民跟上前去。远远只见李元霸追上于巨罗，一锤打下去，不想于巨罗将马向右一带，翻手一刀将李元霸斩落马下。李世民见四弟失机阵亡，心中火起，拉弓放箭，一箭正中于巨罗的咽喉，登时落马身亡。这时只听左面黑松林里有人喊：“李世民，你往哪里走？”原来这是魏文生和司徒简二人从关内来到黑松林，准备逃走。见于巨罗刀斩李元霸，李世民又射死于巨罗，故而大喝一声。李世民以为林内有伏兵，打马回去了。再说宋老生见于巨罗把李元霸引向西南，就要领兵冲杀唐军，不想后面的四名偏将齐喊一声，将宋老生拿下，我们降唐了。当时将宋老生打下马来。这四名偏将是马三宝、段志贤、殷开山、刘洪基。在魏文生逃走后，他们串通了兵丁，县官降唐。李渊领大队人马进了潼关。李元霸阵亡，李世民一箭射死于巨罗。李渊、柴绍等人将李元霸暂时葬在潼关郊外。为了震慑各路反王，他们密不发丧，不让外人知道。李渊将潼关之事安置完了，留下50000将士守关，立即率领大军向长安进发。沿途地方官吏俱都摆设香案，呈现降书。这天大军来到长安，在东面的五龙门外扎下大营。李渊传旨，人马散开，从四面八方将长安城围了个水泄不通。城内的代王杨佑闻报，吓得魂飞天外。他和侍读姚思廉、护国大将军殷世师经营节度使古仪，商议退敌之策，谁也拿不定主意。有人主张开城降唐，有人主张以死相拼。正在犹疑不决之时，忽然闻报兵部侍郎李道宗、户部侍郎长孙无忌已经率人开城降唐了。李道宗是李渊的本家，长孙无忌是李世民的大舅子，他们带着六部官载开城迎了出来。李渊加位一番，率军进了五龙门。李渊率唐军进城，百姓夹道迎接，一直来到玄武门前，只见午门大开，五支人马出城迎敌。为首的是护国大将军殷世师，后面是经营节度使古仪。唐营中，殷开山大刀一摆直冲出来，殷世师一拧枪向殷开山扎来。殷开山一闪身，猛甩左手腕子，就把枪杆攥住了。接着殷开山大刀一摇，打在殷世师的右肩头上，殷世师滚鞍落马，被捆绑起来。同时李世民一箭射中古仪落马，也被擒住。随兵四散奔逃，唐军杀进玄武门，进了皇城又冲进二道门、三道门，一直来到大兴殿前，羽林军、护卫军、虎贲军全部投降。李渊率军攻占长安，进了皇城命人搜查宫院，对所有的嫔妃、宫娥、近臣、内侍一律赦免，只把代王杨佑和侍读姚思廉看管起来，听候发落。一切安排停当，李渊找来李世民、柴绍、长孙无忌等人议事。李世民说应听从五位高人之言，立杨佑为帝，挟天子以令诸侯，择了黄道吉日，杨佑被立为皇帝，改元义宁。杨佑封李渊为唐王、大丞相、大都督，把军政大权都交给他掌管。李渊父子打着匡复王室的旗号，一步步扩充了大唐的实力和地盘，打败了金城王薛举和屈突通来犯潼关的大军。过了数月，李渊的势力巩固，就由傀儡皇帝、义宁天子杨佑颁布诏书，宣布效法尧舜，逊位让国，改世唐朝。李渊即皇帝位，宣布开国诏书，改元武德。所有隋朝官员留用
并禁绝一级，凡是打着大唐旗号的，三年不征粮不纳税，此举得到百姓拥护。接着封杨佑为国公，打发他到青州。李渊又立长子李建成为太子，李世民为秦王，李元吉为齐王，李道宗未成亲王，长孙无忌为尚书右仆射。许多反王纷纷送来降表。这天忽然接到两道告急本章，一是洛阳王王世充要兵伐长安，二是襄阳王雷大鹏打来了战表。李渊召来柴少、李世民等商议对策。李世民说，王世充最怕四弟，可以打着李元霸的旗号去破王世充。李渊点头，命李世民兵发洛阳。李世民率军攻打洛阳，他打着秦王、赵王两面旗号，带着马三宝、段志贤、殷开山、刘弘基四位开国公，三军如虎来到洛阳正北。王世充听说秦王、赵王来到，认为李元霸没死，吓得魂飞天外。他和老师张金波、师爷段达商议后，紧闭四门，绝不出战。其实李世民也不敢轻易和王世充交战，他将一封战表射进城去，限五日决战。过了五日还不见开城，他决定兵发襄阳，先打雷大鹏。路上探马来报说雷大鹏已经不在襄阳，带兵抢掠中原去了。李世民下令追赶雷大鹏，截住他回襄阳的退路。这天夜晚扎下伏营，早秋的天气还十分炎热，李世民邀殷开山一同出营乘凉赏月，二人跨上战马往东走下去了。月光下，李世民和殷开山正并马前行，忽然看见一只白玉兔奔李世民的马前来了。李世民抽弓搭箭向白玉兔射去，见到玉兔头前，那玉兔一张嘴将箭叼住，扭头往东就跑。李世民哪里肯舍，催马追了上去，把殷开山远远落在后面。追着追着，玉兔不见了。李世民打马上山，直追到半山腰上，抬头一看，月光下层层砍墙上竖着一面旗帜瓦岗寨。李世民大吃一惊，这时只听有人喊了一声，你是李世民？正是程咬金巡山，在砍墙后面看得清楚，叫出声来。李世民一听有人叫他的名字，吓得拨马就跑。程咬金跨马追来，只把李世民追到一个死山窝。李世民见前面有一座小庙，连忙下马躲了进去。程咬金追进小庙，见院中无人，就进了正殿。他喊着，李世民，你钻到供桌底下去了。他抡起大斧向供桌砍去，斧落处只听当啷啷一声响，金光四射，从供桌旁闪出人。原来是秦琼也随后赶来，他见程咬金要砍死李世民，就把双桨往供桌上一格，挡住程咬金的大斧。秦琼说，四弟，咱要拿活的，问他为何夜探瓦岗寨。秦琼和程咬金从供桌下擒住李世民，把他捆绑起来。秦琼叫程咬金把马牵到外面院子里，准备把李世民搁在马鞍上驮回瓦岗山。程咬金出门牵马去了。李世民对秦琼小声说，秦元帅，请你救小王一救啊。秦琼说，两千岁，你这胆子也太大了，怎么敢一人夜探瓦岗呢？这时程咬金从外面进来了。程咬金连踢带打把李世民推到院里，把他搁在马上驮出了庙门。秦琼跟在马后心想，李密已然离心丧志，李渊乃是当世的英主，如果把李世民放了，将来也好有个退身之地。走了一程，上到西山坡，眼看要进金堂城。秦琼心想，如果见了李密，李世民这命就算完了。要知李世民如何脱险，请看下册。善雄信招亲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回再见。